我们来解这个偏微方程。现在这是双偏哈。双偏的话，我现在利用坐标法把它变成单偏。利用坐标法等于是寻找那个等于是变换变数了寻找那个新的曲线坐标，或者是新的直线坐标。我们现在来看这个，曲线坐标怎么找？就是 dy dx 等于多少？1除以1，这斜率的这等于1那所以我就晓得这是 y 等于多少呢？等于这个是 x 再加 c 那我喜欢写成 x 减掉 y 等于 c prime。那这个我就令它是等于那个新的曲线坐标。好，那所以这新的曲线坐标是等于 x 减 y 那另外一个曲线坐标的话，我把它取跟它垂直的，可系的话是等于 x 加 y。好，这样子的话我就知道这前一题我们有算过了，这是 run x 加上 run y 我们之前算过等于多少？等于是2倍的 run 可系的，run 1打。所以我就知道这个就变成多少呢？变成是 u 2倍的u 1打。再加 u 这个是等于1的 x 加 2y。现在 x 等于多少把它加起来。x 2x 等于多少呢？可系加1打。所以x 等于2/2可系加1打。那 y 的话1减，所以的话 y 是等于1打减可系除以2，1打减可系除以2。现在的话 x 加 2y， 我把它乘以2，加起来，这 x 加上 2y 等于多少呢？等于2/2 1打加1打31打。这个是31打减掉多少？可系减掉2个可系，再减掉1个可系。所以这个变成多少？变成是1的多少？2/3 1打减掉2可系。这样子。这样子以后的话我们就回想这个，这个一次的常微分方程加上 p 减的如果是用减的话，我喜欢用减的。这是 y， 等于 fx。解这个一阶的常微分方程，它的通解是 y 等于多少呢？ y 的话是等于1的多少？积分 px dx， 然后乘以多少？积分。里面呢是 f t， 然后这个多少呢？这个是1的负的 pt dt， 这个是不然这个叫 x 好了 dx， 这样子，这积分积乘 x 积乘 x。然后的话这两个的函数形式积出来的话要一样，而且取的常数要一样。这个是它的通解。那它们通解的话呢，我们现在把它带进去。带进去的话，这个是以1打当变数嘛，这是 u 1打加上1/2u 等于多少呢？1/21的3/2可系减掉1打。现在这个 p 就等于1/2了，所以这个等于多少呢？没有 p 的话现在是等于负1/2，p 负1/2，所以是1的多少呢？负的1/2
，p 是负1/2嘛，好，积分负2/x，好，然后呢，这个多少呢？这个积分是这1/2啊，1/2我可以把它提出来，然后这1的多少呢？1的3/2，那个，这个现在是对什么呢？对那个1打，对1打呢积分，所以这是1/2打，3哦，1打减可西啊，这样子，乘以多少？乘以这个，这个我们刚刚已经积过了，是这个，这是1的多少呢？负的，不过这个是负的哦，这两个差个负号，这边正的，正的1/2哈，1打，然后是第1打，第1打，把这可西呢当常数，把可西当常数的话所以这个的话，这个就是等于那个1/2哈，1/2，这个可西可以提出来，1的多少呢？这负的，所以负的可西加1打，里面这个积分的话就多少？就是1的3/1打，第1打，好，把它积出来的话，这个是等于2/3， 1的3/1打，可以再加另外一个常数，叫积分常数。所以的话呢，这个是等于2/31的呢3/1打，再加呢一个常数西就是说这个常数它是固定的，为什么？因为这个解的话，事实上是这个方程的一个什么呢？一个特殊解，后面这个解是其次解，后面这个解的话带进去要等于0，所以这个常数可以是任意的。这任意的话呢，因为它是对于呢可西它是常数，所以这个常数实际上可以写成任意的什么呢？它对1打是常数的，所以呢，这个常数呢，它可以是可西的呢，它的函数，所以就写成这样子。写成这样子以后的话那我就晓得这个 y 的话现在等于多少呢 ？y 的话就等于前面这个呢，事实上是所谓的那个特殊解，特殊解是1/3，1的多少这个是3/2减掉呢1，就2/21打，就2/21打，减掉多少？减掉可西，这两个合并，再加多少呢？那这个是常数嘛，任意常数嘛，所以合并它以后的话也是任意常数的，所以这个可以把它写成另外一个那个常数，对1打而言它是常数的，1的多少呢？2/负的可西加上1打，这样子。好，这样子以后的话那这样子的话，那我就可以把它给带回去的话，这不是 y 这是 b， 这应该是 u 了因为是从这里解出来的 u， 这 u 了 u， 这 u 的话，它是可西1打。好，那我把它还原嘛 ，u， 这是 sy 那把它还原以后这个呢，我看这是1/2，加起来的话2y 加 x。这个不晓得有没有算出？这 x 是等于多少？
1/2打可西加1打，那 y 的话等于多少呢？1/2打减掉那可西，把它乘以2倍，加起来，x 加2y等于多少呢？2/1打3/1打，3/1打减掉可西，3/1打减可西没有错。然后这个对1打积分的话，这个的话我这里忘了这个，这两个要合并，所以这里积分的话呢积错了，这里没有错，但是呢这里弄错了，我就觉得怪怪的。1的多少呢？这个跟这个合并，3/2加1/2就2了，是2/1打，2/1打，那第1打，不是3/2，是2。2/1打，好，那这样子以后积分积出来的话等于多少？就等于那个1/1的呢2/1打，再加西，再加西西可西了。所以呢，这个积分积出来的话，就等于多少？这个积分积出来的话是1/2的2/1打，再加多少呢？西可西所以呢，这个等于多少？这两个相乘的话，变成了1/4，1的多少呢？2减1/2是等于3/2，1/3打，1/3打，减可西，1/3打，减可西，再加多少呢？再加这个西，西的话，我把它写成是 f 了，西乘以1/2的话，我叫做 f 可西。1的呢2/-1打加可西，可西加1打。所以这里的话应该是这样子的。这里的话应该这个样，这有个1/4，1的多少呢？1/3打，减掉可西，再加多少呢？加 f 呢可西，乘以多少？乘1的多少呢？1的2/负的可西加1打。好，那我现在把它给换回去 ，u 这个 x 呢 y 等于1/4多少？这个好像本来就是 x 加2y你3/1打减掉可西嘛，把它乘以3，减上去，3减1是2嘛，3/1打减可西，对，这是3了3x 减掉 xy 就2x，另外是3y 减掉负 y 就是加上4y，再把它除以2，就变成 x 加2y，所以这个是 x 加2y，就本来是这个，再加多少呢？再加 f 可西是 x 减 y1的多少呢 ？x 加可西加1打，可西加1打加起来是2x，2x 除2的 x，这个从没有负好，都是负 x。好，那这样子以后我们就得到呢这个什么呢？这个解，得到这个解。
的话，这个解我现在把它带边界条件的 y 带0的话等于0，所以现在y 的话给它带0，好，那 y 带0的话对吧？1/4的 x 加多少 ？y 带0要 x， 然后1的负 x， 这等于0了，等于0，那 f(x) 就可以求出来。f(x) 的话我就把它移过去，y 带0y 带0这样没有错，所以f(x) 1的负 x 等于负1/4的 x， 那这样呢 f(x) 等于多少？等于负1/4的 2x。现在我把 x 这因为这个单变数函数嘛，我把它看成是另外一个变数，单变数，记得单变数，这负1/4的2记得。那现在我记得把它还原成什么？还原成这是可系，还原成，不是，还原成什么？因为它的解就是这个解嘛，还原成 x 减 y， 所以f x 减 y 等于多少？减 y 是等于负1/4，那1的多少呢？2倍的x 减 y， 这样子。所以呢，这个u 的话就解出来了。这是等于1/4的 x 加 2y 加多少？它是负的，负的1/4，然后这1的多少呢？1的这是2倍的 x 减 y，2倍的x 减 y，再乘以这个，就是再给它减一个 x。那这样的话就等于多少？这样的话就等于那个，这一个了这个就等于1的多少呢？2x 减x 减掉了 2y。所以这里有个1/41的 x 可以抽出来，1/41的 x 可以抽出来。这1的2y 减1的负 2y。这样子的话，那我就可以得到这个 u sy 就等于多少呢？我把一个1/2除到这里来，除到这里来，这是 sin h 2y sin h 2y， 这是 sin， 把2除过来的话，这是那个双序函数 sin h 2y， 所以是1/21的 x sin h 2y， 这个不但满足了这个温方程，同时也满足了这个边界条件，这个就是答案。